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行不离。还记得咱们之前聊过的克罗地亚失恋博物馆吗？美国著名律师奎恩参观过后，回到美国，在洛杉矶开了第二家失恋博物馆。而瑞典人塞缪尔·韦斯特博士更是与众不同。作为隆德大学的创新创造力相关话题研究员，他在失恋博物馆得到了启发，回到瑞典创立了全世界独一无二的失败博物馆。当他迅速购买了域名后，才意识到不小心拼错了博物馆这个单词。然而这个小失败就成了失败博物馆成功的一个明确标志。令人意想不到的是，失败博物馆一开业即火得一塌糊涂，如今越来越多的公司在预定团体访问。失败博物馆中目前已有100多件展品。韦博士表示，入选的产品必须要符合一定的创新标准。我们都知道韩国最火的爆炸三星并不在其中，因为他们是低劣糟糕的质量问题，说他们失败都算是一种美化了。实际上，失败博物馆创立的初衷是想告诉大家，创新是一门高风险的生意。高露洁牙膏曾推出牛肉面条晚餐，苹果牛顿糟糕的手写功能使其变得不切实际，谷歌眼镜则源于隐私问题和高昂的价格。这款女性钢笔得到更多的是对性别歧视的愤怒。可口可乐试图放弃原始配方，让可乐变得更甜美，而创新的咖啡味因为味道差和咖啡因含量过多而最终停产。美泰力量手套可穿戴视频游戏控制器并没有兑现承诺，可以调整面部的电动面膜好像刑具又极其吓人。诺基亚 N-Gage 只是急于在掌上市场找点存在感。韦博士厌倦了在企业中用那些千篇一律的成功故事强制喂养，只有在失败中才能找到并学到更多。马云不也曾说自己研究最多的都是失败的案例吗？还有很多失败的产品会让人们看得啼笑皆非，但失败博物馆绝非是对失败产品的展示和嘲讽，因为创新需要失败，而成功并不是常态，所以失败并不耻辱。韦博士说，一旦你看到所有的失败，你就会感到无比自由。有一个词儿叫幸灾乐祸，心理学家对成年人的研究表明，低自尊和自卑感等因素可以提升幸灾乐祸的程度，因为对他人痛苦的快感是最普遍的人性。失败博物馆顺着这条天生的人性布线，设立了一个失败告白墙，鼓励游客写下并展示他们最大的失败。由于颇受欢迎，失败博物馆在瑞典赫尔辛堡的新地址继续开放，目前也正在加拿大多伦多免费巡展。此前在美国洛杉矶和好莱坞的展出更是取得了巨大的成功。关于失败产品，韦博士还特别提到川普总统，要是把他的失败产品都加进来，博物馆的藏品很快就可以翻倍了。失败博物馆接下来将计划在上海巡展，你想去看看吗？来次旅行长一点姿势，有什么问题请留言或者转发点个赞。最后别忘了下期内容更精彩，我们形影不离。